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啊！这个是很多观众催的猎鹰 OP99 啊，这个很多观众就一直想看，怎么说这把枪呢？如果没有任何加成，它只有2发子弹一个弹夹呀，打这个爆破和团队我没有去试啊，它的伤害能一枪秒人的。但是啊，他打这个生化，你看这伤害，哎呦，这伤害增加250%了，他伤害一枪才几百呀！你看，看到没有？这打头一枪1200，这伤害低的和 AWM 差不多吧，但是手感又没有 AWM 好。总感觉这玩意儿呢，它的枪声特别好听，给我一种那种毁灭啊，装上消音的那种感觉啊，不是装上消音，给我一种毁灭音效卡那种感觉。但是吧，伤害真的太低了，不建议大家用这个玩意儿。很多观众他从去年他就催了，能不能打一下这个枪啊？其实我中途有打过几次，我用它稍微开几枪就发现它切枪还是比较慢，我个人真不喜欢这种手感的武器，于是我就直接就不做了啊。很多观众最近就一直在催，自从我上天发个那个斯泰尔侦察兵啊，就一个劲儿的在催让我发这把枪，说发了一定投币，好吧？那么大家将硬币投一投吧，感谢你们。这段时间我有1个星期没更新了吧，主要是上几天身体真的是不舒服啊，好吧，然后总是心慌心悸，然后我原先以为是我熬夜熬的，今天去看了一个老中医，那老中医给我把一下脉，直接就说出来了，怎么回事呢？就是我吃凉的东西吃太多了，直接就是胃炎了啊，胃炎导致的心律不齐，所以大家还是怎么说呢？一定要不要仗着自己年轻去，对吧？不珍惜自己身体啊！我那几天心慌心悸的特别难受，直接就给我干得不行了。好，那么就说这么多吧。实在不行，大家发个弹幕也可以啊。那么我先说一下台词啊，有各位老板穿越火线被封10年想解封的，现在解封是100%，挑战代打，还有各种各样的穿越需求，飞行棋、通行证可以加一下左下角的 V 啊。有各位老板想玩不想玩穿越火线了，想脱坑入坑可以加一下左下角绿色的 V， 那边入坑找回永久包售后永久包赔。然后我发现真就一点，咱哔哩哔哩从什么时候开始的？好像是从2020年开始的，风气变得特别差，是吧？以前风气是非常好的，评论区基本上没有什么一些阴阳怪气的，也没有说张口就骂人的。现在是特别多啊，我不讲自己的事情，大家最近呢，我和其他人在平台上兑现什么呢？我会给他置顶在评论区置顶，大家看一下。真的，我是又气又觉得好笑啊，这种自以为是的，好吧。其实还是那句话，我朋友原意就是在网上你没有必要和人家吵，很多人他连0.5乘以0.8等于多少他都不知道这事情我也遇到过好几次了。好，那么这边咱们就一枪又过去，这边一枪这个玩意儿还有一点，打他的时候总是这个感觉打不中僵尸啊，瞄准了都打不到好，这子弹下坠吗？还是怎么回事？穿越火线好像不存在子弹下坠啊。好，这边见红，你也别跑了，小伙子，往哪里跑？漂亮。好，这边看一看场上，小姜丝呢？姜丝呢？姜丝哪去了？好，场上还有20多秒钟的时间，这边一枪上去，看到没有？这一枪才1400啊，这对着脑袋打了，这后面310%的伤害了。好，见红，我一个右键，怎么切回来了？我这鼠标是真不行了，这鼠标才20-30块钱买的，大家问我鼠标多少钱？这个那个的，我鼠标20多块钱，键盘50多块钱，用了2年多了我朋友送了我一个 GPW 那个几百块的鼠标，我还用不习惯一旦用习惯了某样东西，你再让我换是真换不了。好，那么这边咱们用手枪打一打。好，小僵尸呢？小僵尸呢？哇，这帮僵尸好可怜，被这些人类给压的。你们这帮人类怎么这么坏？有时候我看僵尸起不来，我会过去卡鬼，帮僵尸抓一抓。大家看一看，他是换弹，看到没有？一发一发往里填的。他那个子弹外观上看着是真的大，要说这么大的子弹应该伤害很高才对啊，结果他没什么伤害，这边一枪上去。场上的僵尸呢？哇，这终结者是真的惨啊！他没有挂机就不错了，现在很多僵尸变了就原地挂机了，因为上去也是给人家送分。好，这个大母体没有空出血，遇到僵尸来追我，用这个狙去打的话，基本不太可能切手枪压一下就可以了。这个 MAC10就是个 Mac 10，这玩意儿绝对是目前生化最强的手枪，没有之一啊！我记得之前要说出双持的是吗？到现在还没有动静。好，这边僵尸呢？打好584，你看看这伤害，有300%，3倍的伤害打500多。僵尸呢？咱们在这边守一下啊，场上还有40多秒钟的时间。
好，这边一枪上去，2枪上去，漂亮，直接打一个爆头。好，这边又来一个小绿。好，那么咱们往后推下，这边应该是守不住了，见机不妙，趁机就跑啊！直接选择。脚底抹油，这边一个手给上去，好，咱们再切一个手给，我再一个手给，漂亮，一个左键，好，小女鬼你过来呀，好的，那么这边看到这个小女鬼在这边，鬼迷日眼的想过来搞我啊，但是他又退回去了，好的，那么咱们往后退一下，这个小女鬼，你干什么呢？左键，漂亮，直接抬走，好，小红，别，错了，好，没时间了，那么本期视频的解说部分就差不多到此结束了，我们就下期视频不见不散吧，大家再见，拜拜。